前几年，一部《来自星星的你》在中国火了之后，全智贤几乎在国内成了全民女神。这个大美女给观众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现在36岁的全智贤已经是两个孩子的妈妈了。而在当了妈妈之后的全智贤，并没有从娱乐圈隐退，而是继续拼搏。而现在的全智贤变得更加的知性，虽然生过孩子，但是却一直保持着完美的身材，根本看不出来是当妈妈的人。全智贤在私下里的衣品也是很高的，随便一穿就是大长腿，加上性感的身材。而全智贤的气场也是很强的，完美诠释了什么是女人的魅力。而国内衣品比较好的杨幂就是其中的一个人。杨幂也是当妈妈的人啦，但是从外表根本看不出来，身材和皮肤也是保养得很好，现在看到她还是个小姑娘的样子。而每次杨幂的机场街拍，妆容精致，衣服也很惊艳，总能掀起一场淘宝热潮。而杨幂的身材也很完美，腿型又细又长，无论什么造型都 hold 得住，各种街拍造型数不胜数。杨幂也是很多人内心的女神。不过尽管杨幂长得非常漂亮，但是撞上了全智贤，差距却是一目了然。直到现在才发现气质很重要，尽管身材和相貌长得再完美，但是气质和气场对于一个人来说是主要的因素。而全智贤身上的气质是与生俱来的，杨幂虽然也有很有气质，但还是感觉差了一点。尽管有高颜值，还是不够打，大家又是怎么看的呢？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欢迎点击关注订阅我们吧。